曲目拉开小巨蛋演唱会序幕，韦礼安背着木吉他在观众席旁的小舞台现身，瞬间尖叫声四起。我每次去看五月天的演唱会，他们都会讲，终于轮到我了，你们真的很会抢票。原来这就是阿信的感觉。回违七年，二度唱进小巨蛋，兴奋到模仿起阿信。韦礼安一连带来情歌组曲，还把现场变成西洋电音派对。I love Taipei, I love 小笼包，我爱你们。分饰两角，搞笑梗连发。而在演唱会前一天才发全新专辑，他也首度献唱新歌。演唱会以一天为主题，分成五大时间段落，像是3:05代表自己的生日，让台下歌迷不仅听得陶醉，还能一起回顾这些别具意义的日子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